过来，大伙过来，干嘛呀？豆豆也来了。现在豆豆跟大伙已经变成形影不离的好朋友了，好奇怪哦。刚开始会来打呀，以后现在他们两个是最好了，不打不相识呀，是不是？啊，大伙，他们来看表弟这里绞肉馅，我们要包那个什么饼啊，煎饼、煎饼、葱油饼、葱油饼。韭菜饼。大伙过来，哎，刚才一直要叫来叫去的，不懂要干嘛。